魏老师、林老师及各位师兄师姐们，大家晚安。晚安。我之所以能够认识长生学，是因为我女儿一个朋友的介绍，她并且给了我们一份季刊，我当时就迫不及待的赶快把整个季刊阅读完。那时我心里就想，这是我所想要的，一直以来就是我想要的。因为我儿子生病了，我为了帮助他，我就一直想能够自己在家里为他做什么。结果他是大学毕业之后，也在社会服务了4、5年，才开始生病，是忧郁症。刚开始除了看医生之外，这些年来也找了不少旁门左道的医术，譬如说针灸、脚底按摩、那个净灵，反正种种可以帮助他的都找完，但是因为都做过一段时间，看不出什么特别的效果，所以就放弃了。直到看到长生学的季刊，看到各位学员的分享，还有长生学能够分布到世界各地，当时我心里就想，这是一个可以学习的课程。没多久，刚好在泸州开课，我就跟我女儿一起报名。差不多3月底结业，我4月1号就开始帮我儿子调整。刚开始都是我找他，我说我们先静坐10分钟，再来调整。一次调整，整个下来差不多花70分钟的时间。他刚开始他说，怎么要天天调整，而且要调整那么久，可不可以隔一天调整一次，时间短一点？他就跟我讨价还价。我说我先把你调整的稍微舒服一点，我们再来谈下一步怎么做。结果到后来吃过午饭的时候，他就会主动把计时器拿过来，说我们来静坐吧。所以现在都是他主动，吃过午饭休息一下就拿计时器来，我们来静坐吧。这样一调差不多，我跟他调头部6号、7号，还有头部的2侧，还有后脑勺，总共调了40分钟。那其他的穴道，还有心脏啊、肝脏、那个肾脏，差不多30分钟，总共调整了70分钟，每天这么做。他现在情况好多了。值得一讲的就是去年8月，我女儿她信佛教的，她就找我一起去印度礼佛，去了1个礼拜。本来想把我儿子一起带过去，因为怕他一个人在
家我不放心，结果他不肯去，不肯去就让他一个人待在家里。这一个礼拜，他就自己打理自己生活起居。那我那个阳台种了好多盆景，他每天都帮我浇2次水。等我回来之后，我看他没有什么不对，我就很放心。再来就谈谈我自己，我以前常常睡到半夜，2只这个脚就会抽筋，通常都在左边。第一次去上课的时候，就听老师讲，如果半夜脚抽筋，你就一手7号，然后一只脚压到那个腕部的那一只脚上，我就照做了。之前只要抽筋，一抽就是2、3分钟、3、4分钟，痛得我没办法，那个小腿硬邦邦的，我只好坐起来按摩，轻轻的按摩，才慢慢疏解。那学了长生学，我照老师的方式做了以后，当时就不到20秒钟，就整个舒缓了。我自己就觉得很神奇，怎么会那么快？还有，因为我家是住在高楼层20几楼，夏天不但不需要用冷气，睡到半夜还要盖棉被。大概是我贪凉，有时候没盖的关系，早上起来呢，就是流鼻涕、打喷嚏，不停的这样。当时我就想，我自己来调整，我就没下床，就在床上调整，一手7号，一手鼻子，差不多调了10分钟左右就好了，然后就下床了。有时候碰到稍微严重一点，喉咙也会痒痒的，想要咳嗽，那我就一手7号，一手喉部气管的附近，然后再把7号的手放到5号上，这样调了也差不多只有10几分钟。有时候还是会继续咳，但是差不多调第2次以后就完全好了。还有就是我常常听人家说，上了年纪，半夜常常要起来上厕所。我自己没有这种现象，而且听他们讲说，到晚上都不敢喝水。我自己呢，睡前一定要喝1杯水，然后上个厕所，一直到天亮醒来了才去上厕所，一夜都用不到起来。这个大概是拜长生学之事，因为我睡觉之前，我会把手放在膀胱、尿道附近，这样睡着了。我觉得长生学是一门很容易学习，而且很快可以上手，效果又非常神速的一门功课，所以请各位
向亲朋好友好好的介绍分享。谢谢各位。谢谢王师姐的分享。